摄影机是你最好的，投资最贵的也不对，因为你有时候小制作你用不到那么好的摄影机，那投资小的有时候你要高画质的又不对，所以这时候其实可以转一个观念是，你就去跟人家租机器。对我们这种小型制作公司的时候，要降低成本，因为我们发现，哇天啊，一年也才拍不到1、2个月的总 total 的量，拍不到1、2个月，那样子根本划不来，你等于出一次机器就要好几千块的这个成本。那倒不如就是我们用短期的，因为我们拍片都短期，所以短期的时间去跟人家用合理的价格去承租这个机器，最新的机器，我觉得是很好的方法，对，可以提供给大家就是一个概念这样子，因为机器出太快了，连就是专业在出租这些设备的厂商，他们都会叫苦连天，因为那个机器还没回本，下一台又出来了，对，非常可怕。但是就是这么多就是机器的状况，其实我觉得也不错，因为以前我在学生的时候，还要到处跟人家去借机器，就很麻烦，就是哪位前辈有我就去稍微就是打扰他一下，可不可以借我几天拍一下啊？拍一拍，然后他说我要用机器，又得瞬间还，就很麻烦。但现在那个出租的厂商其实很多，台北市就有好几间，所以其实他们都就是有一个很合理的价格可以去承租到这些机器的时候，对刚刚就是我说的门槛也是降低很多，因为等于你不用花那么多钱就可以用到那些设备，也是不错的一个就是趋势就对了。那只是说就是不要傻傻的去跟机器，因为跟机器这真的是不是一般人或一般的小型制作公司可以去负担得起，除非你要拍长片类型可能就可以考虑去说采购一台机器，然后最后再把它卖掉，这也是一个不错的方法。对。OK， 那讲完厂商这边的就是各方角力，然后各方生产的东西有不一样的以后，然后就讲一下，为什么那个就是摄影机还有哪里开始在就是进步，造成这些就是那个门槛一直在下降，就是它储存媒体从一开始的底片是一个很大的东西嘛，那而且它一卷它也只能拍10几分钟，如果以时间来说不论画质的话，它其实它的这个效益真的是很低，尤其是如果你要拍一些纪录片这种东西的话，它其实就是还蛮麻烦的。那后来当然就出来了磁带，磁带就可以拍摄比较久的时间。那一开始当然只有 SD 规格的磁带，那后来就越做越小，越做越小，到 DV 的时候，因为它改成数位的时候，它就可以用更小的体积去存取这个资料。那做了就是数位化，因为原本记录在磁带上面的都是类比式的讯号，所以它的资料量还是相对大，而且就是日子久了，它还是会就是会不行，对，那讯号会变弱。那到了 DV 时代的时候，它就是整个已经换成数位以后，那它的 quality 就是一定是都是一模一样的。那结果到了数位以后，这时候 HD 出来了，结果 HD 它就产生了新的就是 HD Cam， 但因为它的物理特性，所以它一定得做那么大，因为它才有每秒的那个资料量要足够去承受 HD 带来的资料，所以它就又做回那么大，但这样子反推回去又不对了，所以厂商们就是开始想其他方法去解决，所以才来到了下一个时代，就是记忆卡啦、SSD 这种东西去储存，所以就是它无代化之前这个名词，我记得也是讲了好久一阵子，尤其是在讲说你的作业还是有袋子吗，还是怎么样？其实我个人就因为刚入行的时候还有袋子这件事情，但是瞬间在1、2年左右就全部没有人在用袋子了，就整个交换档案，因为袋子已经承受不住那个高画质所需要的那个频宽，所以整个就已经换成是SSD 啊或硬碟啊，或是数位的档案、电脑档案在传输这些资料。那像这种 SD 卡是大家都可以买得到的，就是非常便宜的。那还有就是更高速的卡一直在推出当中，基本上这种记忆卡要一直推陈出新，然后速度一直加倍，都是因为
摄影机的需求，因为摄影机要每秒的资料量太大了，有些像其实最小的还有每秒才3MB，那最大的有到每秒几乎是60、70、70、80MB 的都有，就是所以他一直在强迫记忆卡厂商去改变它的设计啊，让它看可以不可以更快、更小，然后容量更大这样子。那说到记忆卡，又会讲到就是储存格式，因为储存格式跟到底要用什么卡也很有关系。像你今天买的摄影机，如果是比较消费型的，那它就会给你一个压缩格式。那压缩格式有可能就是 H.264这种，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有吗？H.264应该都知道，就是我们现在看的 YouTube， 还有家里电视打开 MOD 或者是数位电视，它传输的那个就是 base 的那个 codec， 就是 H.264在传输，因为它就是可以把它压得很小，然后把一些没有用到的地方，就是肉眼察觉不出的变化，它就把它去压缩掉。那甚至是一些连续几张图片，然后它会找出哪些图片的地方是根本没有改变。譬如说我现在就在这边讲话，那这台摄影机在拍我，其实背景根本没有变化，它也是定镜，所以有很大一部分是所有画面都一样的，它就去侦测，很聪明的侦测，然后那些画面就永远都用同一张，只有动的附近是有改变的。用这个方式，它就可以就是去把档案压得很小。那当然，它也在摄影机上有被运用。然后 XIVC 也是类似的方法。其实现在基本上大部分都是很类似的方法在压缩，因为这样一压缩以后，它可以跟左边这个原生格式相差是好几10倍以上，所以它有压，档案就会变很小。所以它是往两个路数在跑的，就对了。那 DNxHD 也是在 PC 上面，就是一个很常用的交换的格式。那 ProRes 也是 ，ProRes 就是在 Mac 上面，所以因为这个格式还蛮好用的，而且它在 Mac 上面的支援度很高，所以大家就是在剪接的时候都人手一台 Mac， 然后就是都用 ProRes 这些在交换档案。对，现在基本上是这样。那讲到落档这边你看它其实它就没有取一个名字，大部分就是那个摄影机，因为摄影机的厂商自己就他的摄影机要拍落嘛。那他就自己去开发了一套 codec， 所以 ARRI 有 ARRI RAW，Sony 有 Sony RAW， 然后 Red 有 Red Code 这些。对，那 Cinema DNG 它是一个开放的一个高位元的，就算是画质可以储存到很好的一个单张图档。那像刚刚讲的那个 Blackmagic Design， 它为了要降低成本，所以它就不开发所谓的自己的RAW的格式，它就直接采用一个公规的，就是我就把我每一张我摄影机拍到的每一张单格就存在一个 Cinema DNG 的一个单档，就会变成序列档出来就对了，就不会是一个 file， 不是一个 MXF 这样什么之类的，就不是一个影片档，它是一段序列，然后在一个资料夹配一个声音，对，它的落档是长这样的，就是这一方面就比较 detail， 所以就大概带过，对。如果有问题的话，就还是可以问啦，就等一下可以再问一下。那重点就是，因为这些改变，所以摄影机变得到处都是，而且甚至是现在大家的手机一拿出来，哇，画质都吓死人。那个最新的6S 不是可以拍 4K 了吗？然后又可以拍那个 high speed 的摄影，那这些其实功能都已经跟好一些摄影机就是已经可以相提并论了。有些摄影机还不能拍到什么高格，也不能拍到 4K。那它就是手机都已经可以做到这件事情的时候，其实变成摄影机到处都是，而且好像这些规格开始侵入大家的生活。因为以前大家不是就录影就正常，我也不知道它录几个，但是现在他开始讲说，我们有就是高速摄影，哇，高速摄影这是什么东西？就开始大家买这台手机的时候就会看一下，原来高速摄影就是可以变慢动作，就开始让这些东西变得很平易近人的时候，你就那个应该说运用这个技巧去达成一些影片的目的的这个东西，就会越来越多人知道。所以就我刚刚讲的，它就会变得
特殊就不存在。以前高速摄影机是要特殊的摄影机，但现在变成说，我手机也可以办到，那它就不特殊了，就越来会越不特殊。原因就是，对，像我刚刚讲的这样子。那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其实摄影也会有 M 型化的，我观察的啦，就是它有 M 型化的趋势。一个就是大家越来越普遍的东西，大家都可能可以用到的技术，它越来越多人会用。然后，但是相对的，像在好莱坞，它用到的技术越来越就是难以去一眼看穿，因为就算你看到拍摄现场，你也不知道它在后期里面去用了什么样的技术去跟现场去 match。所以我觉得，就是摄影有往两极化的路线去跑，就是越简单的越来越多人，那越难的就越来越难，这样子，对，那像我这种夹在中间的就有点尴尬，就是还是很想赶快去学一些，就是他们到底在玩什么东西，赶快就是尽量往上爬，不要被就是瞬间就是我今天学会了特殊的东西，明天又不一样了这样子，明天又变成是很普通的东西了这样，就希望不要被这个洪流给带走。OK， 所以就结语一下这一段，就是特殊是相对的。那正在加快的这些的摄影技术啊，就会丰富了很多画面的可能性。那而我们的视觉就正在习惯这些东西的时候，除了刚刚讲的技术越来越平易近人，我们的视觉也在习惯这些已经天天都发生在影片里面的东西。像莫名其妙就是一个短片，突然他就给你一个 high speed 的慢动作，那你久而久之你会觉得这就很平常，这没什么，就是该到这段的时候就来一个慢动作是很合理的事情，对。那你如果观众越来越习惯这些精彩的时候，就会强迫各位就是在用这些技巧的时候要有不一样的思维，比如说你要怎么样很熟悉的去运用，而不是被这些技术就是好像是强迫你学习，应该是自己去主动学习，自己去用，带领那观众的视觉，而不是就是被发现观众发现你就是一直都玩不出新梗的时候，就会就那时候再来学的时候，就可能会太慢了，因为就像我讲的，我都在用力跑的时候，就是但是有些人就是他还是就是没有办法去学到这些东西的时候，那个落差就会出来，所以很希望就是大家可以就是一起学习，一起讨论，对。OK，特殊摄影的概念大概就是刚刚讲的这些。那像我今天就是从摄影机的构造来讲，特殊摄影到底就是有哪些可以去发挥的地方？因为为什么会从这里就是讲起？是因为如果单讲某一些特殊摄影的技术，那个对大家来说会没有一个脉络可循，因为可能这个也特殊，那个也特殊，但其实这些特殊的东西，它都是来自于一些最基本的一些元件，就是你把某一个 part 你用到极限的时候，它就会产生不一样的变化，对，所以就是会有快门跟格数，这都是摄影机上面可以调得到的东西，感光度也是，就是 gain 那些。那镜头当然大家都知道，就是摄影机都是可以换镜头，或者是不可以换镜头，大家也可以 zoom 这些。那辅助摄影器材也是会讨论到的一环。那后期制作当然也是，因为你整个你拍摄完以后，进到后置的时候，会发生很多不一样的变化，也是就是会影响到你摄影最后出来，影响观众的视觉的东西。好，那讲到这边会有问题吗？或者是会对就是我接下来要讲的这些会不熟悉吗？因为我不知道，各位都是导演和制作人嘛，就是前辈们的，不知道你们对摄影这一块有没有就是觉得很陌生，或者是觉得需要我用其他的方式来讲解，会吗？还是还好？目前都 OK 嘛？目前我讲的这些方式。
对。它的颜色跟它的那个会仔细去看它还是刚提到的破坏性。那对，你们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还是说你们是用动态弱档，其他的一些？没有，如果弱档它就一定是弱档，就是它是两个分开的。如果是 H64，它就是你如果今天选择这个格式，代表说你要的是它的特性，它的特性就是它档案很小，它方便传输，它可以拍很长很长的时间，在一张这么小张的卡里面，它都可以拍很长。所以如果今天采用了这个，就像比如说我拍纪录片的时候，我就不会傻傻的去拍弱，会搞死我自己，会抠档抠到就是天荒地老。对，那如果我用的是那个 H64或者是 AVCHD 这种格式，在拍摄的时候，那就很轻松啊。我一天只要可能中午吃饭再换一张卡，早上拍的都就是3-4个小时的素材都在里面。就如果是我知道要用这个，我就不会在意说颜色会差太多或是怎么样子。但是我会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摄影机的颜色绝对不能和后期差太多，就是最后 final 出来，我想要让它呈现的差太多。也就是说，色温啊、曝光啊这些我都要在现场特别注意，这是一个关键点。因为你调整的空间在后期就不是这么大，但相反的，就是在弱的时候就可以，就是比较放心一点，只要那个曝光的那个 range 没有跑掉，那就一定可以就是在后期做很好的调整，是这样子。所以还是要取决于当下就是拍摄的东西。对，在事前你就一定知道今天要拍什么东西，所以那个在事前就已经规划好，而且我们还要去计算说，我要带几张卡，在几个读卡机，在什么时间点扣档，在哪里扣档，这些就是都要先想好，然后去规划好一整套的拍摄的 backup 的，就是这个基地。因为我们每次拍摄的时候都，比如说我今天到现场拍。然后我们拍一拍，一定会在哪里要扣档案，所以那个事情我就会请助理说，你一到现场就在哪里，因为我一定会看过景，然后去的时候就会说，你就在哪边最安全的地方的安全的角落，你就在那边扣档，然后让大家都不要打扰你这样子，因为扣档是很神圣的一件事情，我一直都在跟他们讲说，你扣档的时候千万不要就是分心，或者是就是没有看到它发生什么事情，因为有时候是扣到一半。它就停掉，你也不知道，那就浪费时间。因为你如果看到的话，你就可以马上去处理嘛。那但也有状况，就是扣到一半，硬碟被人家踢那个线就断掉什么之类的，也是有这种情况。那个，所以我扣档的时候就说，你就是在那边，你可以偶尔看看手机，但几秒钟你就看一下它进度条跑到哪里。对，那个就是需要去很谨慎对待的。那个我觉得就跟底片需要一个助理去专门去保存是一模一样的道理。我曾经有很多经验，就是看过啦，不是我自己发生，因为我自己非常谨慎对待这一块。那有些人就是他扣档的时候，没扣好，他也不知道，回去才发现档案都 lost 或者坏掉，那根本就没办法解决。那有时候你要重拍是一件不可能的事情，就算可以是演员的东西，但你重拍也是要花钱。花时间，所以那个是摄影组绝对不能 miss 掉的一个环节。对我来说是这样，经验分享一下。对，好，那还有什么问题吗？就是讲法上面我刚刚讲的，就是都可以理解吧？可以了哈。好，那我就继续讲下去了。好。设备里面啊，那些厂商，比如说像 Sony 或有一些就你的特殊摄影的部分，就是你觉得哪一些厂商的特性是就比较强的地方在哪里？可以跟我们分享。哪些厂商比较强的地方是吗？简单来说就是特性到底在哪里，对不对？好，那我每个厂商大概就讲一下它的特